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，第43首《长干行》，李白作。七月初复叶，节花闻剪棘。龙骑竹马来，绕丛弄青苔。东居中间里，两小无嫌猜。十数为君夫，羞颜未尚开。低头向岸壁，千帆不一海。寻我思点迷，愿同顶乌海。相存抱自信，起向望浮台。十六君远行，孤董言无端。五月不可促，万生天上哀。文前知行迹，一一生六代。代心不能舍，落叶秋风作。八月蝴蝶来，双飞西园草。感触上切心，坐求红颜乐。早晚下三巴，有将书报家。相迎不得晚，直至中红沙。晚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